我哪有钱换呢，宝贝儿？我哪有钱换揽胜啊？我想换车了，我这个卫士一翔我想换了，我太闹腾。我极客9叉怎么样？还有啥？还有理想 Mega，它是纯电的，不行。还有啥？没有啥。极客009纯电的不行。还有啥？没有啥了。没有啥了。目前这极客9叉比较符合我的现状，可以换。在油车没有太喜欢的。RS4，那也不行啊。那是，哎呀，那也不行啊，咋整个极客9叉行不行啊？有没有开过的呀？